叨叨是大扫除，夏天梅雨季难免清洁特辑来喽。最近我爸妈来我这儿住了一阵儿，每天都在买菜。哎呀，他们的囤菜习惯我真的服。剩饭、水果、蔬菜、生肉全混在一起，咱们夏天真的要谨防李斯特菌啊！不听劝的你就买个伍德式灯照给他们看，真的触目惊心。最近新闻天天报，因为李斯特菌不是拉肚子就是呕吐的。开干！冰箱我给你们推荐个超级好用的清洁剂，B族3个9除菌率的除菌喷雾，李斯特菌、大肠杆菌，喷一喷，通通白白。像这种密封胶条发霉的，也可以用它来清洁，不然哪是冰箱，一整个菌箱。OK， 香香又干净。反正只要是密闭的电器或者是接触食物的，我现在都是用它清洁的。植物成分提取的不刺鼻，还很好闻。杀菌的同时呢，溶物能力也是不错的。友情提示啊，梅雨季猫猫狗狗的老巢也得注意清洁杀菌啊，不然又得给我整皮肤病。这个喷雾是宠物友好的哈，像这种不好清洗的猫窝、狗窝，就用它喷一喷，除味儿、杀菌，效果超好的。咦呀，看看我们家狗子这个宝贝小玩具脏的，我从来不给它专门买贵的要死的宠物清洁剂的啊，这种都是金口无毒的，母婴养宠都可以安心用。还有猫咪的小饭桌，夏天也要加大清洁频率喽。By the way，我真的很爱不伤手的清洁剂，不用戴手套，顺手拿起来就是干。哎呀，我跟你们讲，这个天吵的电视机都是一屏幕的水，我手欠拿抹布擦干，直接打花脸了。搜了一圈，我发现都没人说咋拯救，所以给你们录一下，千万别用普通湿巾哈。OK， 最后就是梅雨季卫生间发霉渗色的问题，窗打开门紧闭，84湿敷角角落落，第二天开水猛冲。OK， 直接还你个新的。今天就这样式了，拜拜。